这里的女学生不用读书学习，除了吃喝玩乐之外，每天的任务就是将护肤品涂到脸上，然后对着监控把脸洗干净。绿灯亮起表示通过，如果错过了洗脸时间，则会触发警报。紧接着女孩会被警卫拖走，接受严厉的处罚。转眼16年过去，小女孩长成了大姑娘。教官一直给他们洗脑，说外面已经世界末日，连空气中都飘散着毒气，所以他们每天睡前都要服用一种维生素解毒。随着女孩们的年龄增长，他们搬到了更高的楼层，这也意味着他们即将毕业，然后被富豪领养。除了小美之外，所有人都很开心，尤其是安娜，她是这里最漂亮的女孩。没想到第二天，小美就找上了安娜，告诉她不要再吃维生素。安娜满脸疑惑，小美刚想告诉她原因，一个同学走了进来，小美只能无奈闭嘴，但她的话还是让安娜起了疑心。到了规定的吃药时间，安娜假装吃下药片，然后躲进卫生间，把药片吐在了马桶里。吐完她就后悔了，因为这违反了学校的规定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安娜刚想跟一旁的同学说晚安，却发现对方已经睡死过去。此时小美站起身，告诉安娜他们已经昏迷了，因为那根本不是维生素，而是强力安眠药。小美刚准备把真相说出来，这时外面传来动静，两人赶紧躺回床上装睡。教官带着2个警卫走了进来，扛走了安娜和另外一个同学，他们被带到了一间休息室。随后教官领进来一对老夫妻，老头看着2个年轻漂亮的女孩流口水，而老太婆则走到镜子前惋惜起自己衰老的容颜。最终他们选定了另一个女孩。Pay them。安娜被扛回了宿舍，这下她彻底相信了小美的话，他们根本不是被收养，而是被卖了。这是一间十分古怪的女子学校，女孩们不用读书，不用学习，每天只是洗脸护肤，把她们养得白嫩漂亮，长大后再高价卖掉。安娜确定这一消息后，决定跟小美一起逃出去，可小美却告诉她，这里每个楼层都有像她们一样的女孩，她们睡觉的时候，其他楼层的女孩会轮流出来活动，每天都是交替着来，中间只有1个小时是所有人都在睡觉的。如果要逃，只能趁这段时间，但前提是必须有一张门禁卡，不然他们开不了门。两人时不时凑在一起商议逃跑计划，很快被一个看不惯安娜的同学注意到了，觉得他们鬼鬼祟祟的，立即打电话通知了教官。很快教官来到宿舍，将安娜带了出去，直接把她关进了铁笼。小美想出了一个逃跑计划，她用床单做了一条绳子，趁保安过来猥琐入睡的女孩时，从身后进行偷袭，把保安勒晕过去，成功拿到了门禁卡，然后赶紧跑去救安娜。可这时警报声突然响起，为了不连累安娜，小美只好先行离开。教官将所有女孩召集到一起，安娜也被放了出来。教官表示小美逃跑被抓到了，但没从她身上搜出门禁卡，怀疑她藏在了同伙身上。如果不把门禁卡交出来的话，每天都会拉一个女孩去折磨，直到找到门禁卡为止。这天教官盯着女孩们吃安眠药，安娜知道躲不过，只好硬着头皮吞了下去。很快困意来袭，为了保持清醒，她用发卡不断扎自己的手心。无意间，安娜在床背面摸到了门禁卡，原来小美把逃出去的机会留给了她。可悲剧的是，这张卡已经过期失效了。这是一间专门卖学生的学校，好友拼命弄来一张门禁卡让安娜逃跑，可门禁卡却过期失效了。安娜崩溃的痛哭，突然她灵机一动，用卡片拧开螺丝，接着把门给卸了下来。她跌跌撞撞地来到教官的办公室，询问小美的下落。女教官立即掏出镇定剂防身，安娜二话不说抄起台灯砸向教官，然后把镇定剂扎在她身上。安娜拿着教官的门禁卡，一路畅通无阻地来到地下室，从铁笼中把小美救了出来。两人误打误撞进入了一个密室，这里摆放着3具尸体，他们颤抖着拉开袋子一看，眼前的一幕吓得他们魂飞魄散。这些女孩全被残忍地割去了脸皮。安娜看到了一段录像，原来外面根本没有世界末日，这里更不是什么末日避难所，而是富人们永葆青春的换脸基地。安娜想尽快离开这里，但善良的小美却想把其他女孩也救出来。安娜同意了，小美把女孩们召集到一起，把真相全部告诉了他们。可这群同学在日复一日的洗脑下，根本不相信小美的话。这时安娜把昏迷的教官拖了进来，一把扒开教官的头发，上面赫然有着一条缝合线，显然他也是换了脸。女孩们终于相信了，大家一起把教官关进了铁笼，然后在安娜的带领下向出口跑去。可刚把门打开，一个猪队友不小心触发了警报，刺耳的警报声响彻了整栋大楼。女孩们连忙向外逃去，但很快就被警卫追上。慌乱中，安娜和小美躲进了一间仓库。这时校长走了过来，继续用谎言蛊惑他们。 How much is this? I've invested 16 years of my life for that face. I'm not leaving without it. 听了这话，安娜冷冷一笑，拿起手术刀伤了自己精致的脸庞。校长此刻的心都碎了。第二天，仓库的门被打开，原来是警察赶来营救。阳光洒在2个女孩的脸上，这是她们从没见过的色彩。外面的世界充满了未知，但现在她们拥有了探索未知的权利。